朋友们，出来收轮子了。出来，上次中3只龟，这个方向收。上次那几天20几度，这几天只有10几度，不知道会不会中什么鱼呀？下去看一下。这几天比较冷，就带一个小小的桶，因为我感觉可能会没有鱼呀。只有清道夫，一个有1斤多，我的天哪，别人没有。这个3、4两，这个有1斤多，跟妖怪一样。哇，这个桶都差点放不下去了，继续。这一个上次中甲鱼10磅，还有3只龟。今天不知道会不会中什么。哇，什么都没有，就4个清道夫，2个大，2个中，倒出来。还是要上去换那个大的桶，这个几条清道夫就装不下了。1条就装不下了。另外一个地方还有30个轮子，距离1公里多，每一个轮子距离差不多400、500米。刚才那2个放岸上，这个拿上去，然后去换大的桶，这个装不下。这些来给你讲道理，讲完去另外一个地方换个大桶，这个几条清道夫就装不下。这一条有1斤多，80，哇，不止80啊，敲3下，38、20几，80、160啊。哇，这条小的40就够了。出来，这么大，160、38、24、41，还会动，80。换个大的桶，然后继续。这个小轮子，好像只有几条虾。小清道夫，河虾只有几条，算了，太少了。这个小清道夫。哇，看到2只清道夫这一笼，3只大清道夫挂了2只，很好。倒出来，
今天2只清道夫有3斤，刚才那条也有1斤多，那2条挂了。哎呀，80，搞定！哇，这个鼠头都凹下去。万万没想到，换大的桶下去，连清道夫都变少了。其实这几天的温度比较低，只有10几度，正常来说也不会有什么收获。上次过来有一个笼子，有几只龟，还有甲鱼，是因为那几天都是20几度。那这边笼子收完了，到处去逛一逛，看有什么地方下次可以过来钓鱼。下期再见了。